我想请问一下，您现在是确诊者是吗？现在的政府就是在媒体上面做样子，失联你去找失联的人干嘛？我们没有失联的人，你为什么不理我们？我们没有失联，我们在这里呀、台湾人民的命真的很不值钱。我想请问一下，您现在是确诊者是吗？现在的政府就是在媒体上面做样子，失联你去找失联的人干嘛？我们没有失联的人，你为什么不理我们？我们没有失联，我们在这里呀、台湾人民的命真的很不值钱。